肺不好爱咳嗽，白开水加3味药。俗话说自肺不如养肺，肺不好的人就容易咳嗽、咳痰，平常还会觉得乏力、气短等症状。今天分享3味中药泡水来喝，来帮助大家养肺润肺。1、白开水泡黄芪，黄芪可以补益脾肺，益气固表，适合肺气虚、咳嗽无力、气短喘促的朋友。2、白开水泡麦冬，麦冬可以养阴润肺，适合肺阴虚、肺燥引起的干咳、痰少而黏、喉咙肿痛的朋友。3、白开水泡百合，百合可以清热润肺、止咳化痰，适合肺热咳嗽、痰黄粘稠、口干口渴的朋友。你学会了吗？